冬天这馅的大包子全家人都爱吃，一顿吃5个都不过瘾。做法非常简单，教你调馅和和面配方。喜欢你也收藏起来做给家人尝尝吧。一拳3连，求个关注。首先500克面粉中倒入5克酵母，用温水给它调成面絮。看一下，最后给它和成软硬适中的面团。上面盖上保鲜膜，端到温暖处醒发2倍大。下面准备一个青萝卜，洗干净，切成像视频中这个厚片就可以。再切成稍微粗点的条状，最后切成小丁。切好以后放到盘中备用。下面准备的配菜有豆腐、粉条、豆芽。另起锅倒油，放入八角、姜丝，先炒出香味，炒香以后捞出不要。先把切好的肥肉丁放进来，炒出多余的油脂，再放入瘦肉丁。